带你追查事件真相，掌握证据变化。观众朋友你好，欢迎持续加入新闻大白话，我是主持人谭一伦。节目一开始来介绍今天的特别来宾，首先是国际政治专家赖岳谦老师。主持人好，观众朋友大家好。还有前国安会副秘书长杨永明。一伦好，各位朋友好。以及淡大财经系教授聂建中老师。一伦，各位观众大家好。好，观众朋友，我们看到了现在美伊之间持续没有在开战。好，那当然呢，目前看到川普我们昨天也讲到，好像有在认真的考虑，可能要恢复军事行动。好，当然一轮觉得川普一定是说说而已每次看他都是这样。好，但问题是这也引发了德黑兰的呛虾。我们看到 CNN 报道说，有一些川普的幕僚说川普比过去几周更考虑认真要恢复大规模的军事行动。好，德黑兰就警告说如果再遭美国跟以色列攻击，伊朗就可能把铀浓缩提升到90%，也是这样呛虾回去了。好，那当然呢，有可能多观众朋友是说伊朗到底现在浓缩铀是多少？好，目前看到的这个讯息来说，应该是60%的这个浓缩铀的比例。好，那当然，如果它要从60%提升到90%的话，有一些报道是说，其实美方评估最快7天就可以了所以德黑兰也不是随便说说的它可能也有一些底气存在。好，但问题是现在这个和平方案又遭到拒绝所以伊朗也喊话川普说这个美国除了接受14点提案当中阐明的伊朗人民决议，别无他法，说任何其他的方法都会没结果。那伊朗的国会议长卡利巴夫直接讲明说如果你要一而再再而三的话，就只会接连的失败。好，那目前紧张的局势是不是又升高了呢？因为呢，伊朗的伊斯兰革命卫队海军的副司令有特别指出说，伊朗已经把赫姆兹海峡的范围又扩大了，而且扩大至一个广大的作业区域，也就代表说伊朗他在宣告他对赫姆兹海峡的控制权仍然在，而且越来越大那也是跨美国国啦好，那伊朗的革命卫队说有一艘美舰遭到伊方开火警告。好，说一艘美国的护卫舰近期试图通过赫姆兹海峡，伊朗方面对其严密的监控，也观察到他们的挑衅行为之后开火警告。好，这个舰是随即改变了航向。好，那这跟5月4号我们大家看到的当时的相关事件其实是差不多的。好，那有人认为应该是5月4号发生的事情，那是在12号的时候，革命卫队用报道的方式又再度的宣告。好，那我们再看到的就是伊朗的革命卫队现在他们在首都有举行军事演习。好，你可以看到相关的画面也曝光这是革命卫队加强了战备，要应对可能再次爆发冲突的担忧。那革命卫队的司令也更表示说提高作战能力就是要应对美国敌人的任何行动。那这一次演习的目标跟场景之一，说演习已经成功完成。好，但是这样子的动作，这样子的影片出来之后，很多人觉得现在美伊的停火协议看起来岌岌可危感觉冲突战事持续会马上爆发。好，那赫姆兹周边的商业航运说日益陷入了停滞，因为呢就有报道发现这超过20艘小型快艇组成的快艇群，然后这群快艇集中在这个格舍姆岛附近，那这边的商业航运已经完全停止了，那所有的大型船舶目前也都是属于一个静止状态。好，所以我们现在看到的就是美伊之间的冲突持续是一个停滞的，但问题是美国还有招我看到这次的报道的时候，也是觉得美国竟然还要用这样的方式。好，怎么做呢？听说五角大厦在考虑要把伊朗战争更名为铁锤战争。好，那更名有什么了不起的？他更名之后，他就说这个举动可以重启60天的战争时限。好，说这个时限呢，要求国会授权才能发动战争。好，那美伊的战争开支到底花了多少钱？说飙破了9300亿的新台币。好，看到五角大厦的代理审计长赫斯特出席了预算听证会他就讲说，目前战争的成本最新的估计是290亿美元。好，相较于政府上个月通报的250亿美元又增加了40亿美元好，那参议院拨款委员会民主党的领袖
莫瑞就很酸这份数据哦，说低的可疑。他说啊，你们正拿着许多家庭辛苦工作的纳税钱哦，投入一场被强烈反对的战争，还让民众被迫去支付更贵的油价。结果你们连战争的开照明细都交不出来，好，所以现在哦，就五角大厦哦，对于这个战争的这个开支哦，持续的受到他们国内的参议员的批评。好，那我们再看到赫格塞斯哦，也在听证会上面哦，遭遇直白的事实查核，也就是啊，我们美国根本没有赢得这场战争。好，我们先听听赫格塞斯怎么讲。There's a difference between pulling a drone out of a cave that's been collapsed and producing more drones. That's a different thing. Well, maybe so. But if Iran still has almost 50% of their missile capacity and the ability to pull drones out of caves and still injure our allies and U.S. service members, then we have not won the war. 好，你可以看到这一位是民主党的参议员哦，他就讲说如果呢伊朗还有能力的话哦，而且可以从山洞挖出无人机伤害盟友，其实我们就没有赢嘛哈。好，那当然因为赫格塞斯哦比较是属于政客型的部长哈，所以他当然讲话就必须要一直不断的讲出对他们自己有利的话啦。好，那现在呢也要看到就是伊朗装无辜轰科威特吗？那当然，美国现在真的是分身乏术。好，这是科威特呢活逮了4名伊朗的革命卫队军官，主要就是因为科威特当局说他们逮捕了这4名哦，那这4名呢是试图透过海路渗透科威特的布比岩岛。但是伊朗这边呢有做一些相对的反驳，他们的外交部发声明说，其实有关伊朗计划对科威特采取敌对行动的说法，他说没有根据。好，他说这不是事先规划的渗透行动。那也谴责有人利用伊朗人员在海上巡逻任务中因系统故障进入科威特水域而进行的政治利用。好，但因为现在这边的情势很复杂啦，各说各话的方式也都有，但问题就在现在这个德黑兰的呛虾又讲到了川普心中最软的一块浓缩铀的问题。我们问赖老师，浓缩铀伊朗的态度就是没有停火，没有达成这个赔偿的协议之前那这个浓缩铀就不再谈了。也就是说，之前对于川普来讲，他是希望把浓缩铀放在谈判里面包裹在一起，但是对伊朗来说是这块是另外再谈。整个战争结束了以后整个赔偿的问题都谈好了以后双方的封锁都解除了之后，我们再来谈浓缩铀的问题。分阶段啦，对，分阶段。那伊朗的态度一直是分3阶段，而他认为浓缩铀的问题要跟这个你冻结我的资产，还有你对我的1、2级的制裁是绑在一起的。另外有关于浓缩铀到底要不要交到第三国第三方的问题，伊朗之前有同意，因为普丁已经证实了，之前伊朗有松口说可以交由普丁交到俄国去，但是问题就是本来美国跟以色列都同意，后来川普又反悔了，反悔以后，那这个案子就告终了。伊朗就说，那我现在不会再交出去了，也就是说我愿意交出去，被你美国川普你解读成为我示弱，那所以我就是表明强悍到底了。当伊朗承认它有浓缩铀的时候，然后当伊朗强调它会提炼到90%甚至到95%的时候，那就是核弹级的了那如果能够提炼到95%，马上可以做出核弹的话，而美国的科学家说7天到9天内可以完成这样的一个提炼工作，那就是证明了一件事情，就是说川普之前所说的彻底摧毁伊朗的这个核设施是错误的，是假的，也就是那样的去年6月的军事行动是彻底失败，花了这么多的钱，动用这么多的这个 V2隐身战略轰炸机跟以色列合作，然后结果这样的一个这么大规模的战争炸了12天是彻底失败，这是第一个。第二个呢，就是美国说要再度的发动战争，然后他认为说，那我前面的那个战争已经停战停火就是结束的意思。这个全世界我还没听过这种计算的，就是说停火就是我的战争结束，所以已经不用到国会去审查那60天了也就是说本来是我启动战争的那一天起，2月28号理论上讲你就应该是在2月28号开始计算60天，结果川普一定要坚持说我3月2号才通知国会，所以我是要从3月2号起算。
那如果川普假设我今天再发动一场战争，我隔了半年以后我再通知国会，那可不可以？这个简直是玩这个法律的灰色地带嘛！啊，玩这个文字上的。其实我们都知道，法益的意思是你发动战争的那一天，那就算起算了，而不是在于你通知国会的那一天。本来他们的逻辑是认为说，当一个行政部门发动战争的时候，你也应该要同时就通知国会了，啊。但是问题就在于，当川普3天后再通知国会的时候，基本上来讲，他已经违反法的精神了。那但是问题就在于，这个世界啊，有的时候就是一皮天下无难事啊，他就跟你皮到底。好，皮到底也就算了，你现在竟然说我前面的那个史诗级的怒火的战争已经结束了，没了，归零了，所以我重新再发动重锤的铁锤的战争的时候，那就是从我发动的那一天，还是我告诉你国会的那一天起算。那我如果发动之后，我1个月后再告诉你国会，那我是1个月后30天后才开始起算。这个全世界有这样玩法的，但是问题就在于美国确实他现在这个团队就是这样玩。我觉得把美国的一个法治国家玩掉，对美国没有好处。好，这就是川普型的不要脸的这个战争做法。其实战争是要非常严肃看待，他弄得好像在耍嘴皮子一样。永明教授，我觉得明天的川普会一大重点一定是伊朗问题。川普自己讲了，他会好好的跟习近平、跟大陆方面来讨论伊朗的问题。就是很显然，一个军事的霸权在中东有这么多的驻军、中部司令总部，以及在海湾国家到以色列、美国的这些驻军，却无法拿下伊朗，而也无法维持海洋秩序，却需要他的竞争对手来相帮助。那我觉得明天的川习会之后，双方会表示支持战争停止，支持和谈进行，支持海峡恢复航行，但不会讲到怎么样的秩序，因为不太可能回到2月28号之前的完全的全面自由航行。那我认为在未来的1个礼拜之内，美国跟伊朗会恢复和谈，它可能是直接和谈，它也可能是透过巴基斯坦的间接和谈，因为也不能再等了，因为国际的油价如果今天再封锁个1个月到6个礼拜，那这个油价就飙涨到难以想象150块以上，而且回不来了。所以美国也不能再等。为什么？第一个，刚才那美国参议员讲得太客气了，美国基本上是输了，军事行动是输了，这个大家都知道了解的嘛。华盛顿邮报自己登，美国在整个海湾地区228个军事基地，卫星照片显示被炸得一塌糊涂。然后呢，美国也无法再动用军事攻击，如果要的话，他老早就打了，还拖到现在，从4月7号拖到现在。你川普只剩一张嘴，在不断的在宣传他的出 social。美国没有军事选项，美国也不愿意再用军事攻击。一方面是他军事已经输了，你怎么可能短期又可以赢得回来？第二个是美国可能面临到经济、能源、国内政治的压力，他怎么可能再去发动战争？同时，参议员们也不会再同意他。那如果这样子的话呢，新的这个海峡秩序一定会形成，但伊朗也不可能完全照他所指定的航道跟他要的收费。可是某种程度，那个航道的偏北，大概是会固定，收费多少，我觉得其实不是重点。那但是呢，你要放这些船，现在还有1500多艘船舶在波斯湾内部，你要放他们出来，它不是放他们出来，你要让国际油价恢复平稳，你要让这个美国的封锁也要退。所以我是觉得现在大家为什么要等川习会？你看伊朗这2天回应给美国的这些方案，那根本就是要美国完全退。为什么？伊朗在等川习会。中国这个时候的角色在我们国际关系上就叫做 guarantor， 也就是所谓的担保者或者是背书者。他其实在整个伊朗停战进行和谈，巴基斯坦的角色凸显，背后都有中国大陆角色。现在美国也要中国大陆再进一步的向美国保证伊朗会回来，然后伊朗也要
中国向伊朗保证，美国不会再打。但是我觉得双方大概都符合他们利益，所以我觉得大概在川习会之后会谈这个问题，然后呢1个礼拜之内左右会恢复和谈。对，所以川习会明天的重头戏哦，看来这个美伊之间的状况会再明朗一些哦。聂教授怎么看 ？OK， 这2个issue嘛，一个和谈，一个续战。那么不管从哪一个角度呢，真的伊朗我们看得到它步步为营，稳扎这个脚步，而相反的呢，美方呢它是节节败退。那我这样讲好了，我当然不敢预知说它会不会再战，但它有它非常高的困难度啊。那么我先从和谈这个地方讲哈。这样讲好了，之前呢，美国到底它的目标要什么？它到底达到了没有？最重要的目标，第一要限制它的核武发展，不但完全没限制到，而且伊朗呢越来越嚣张，甚至要把它提升到90%。第二个呢，要限制你的导弹发展，因为你有了导弹，有了核武，哇，美国也会受到威胁。当然以色列大家就不保，结果呢，完全现在连谈都谈不了。那么最后呢，你叫人家不要去支持你的代理人，结果你现在不但没有办法，要求人家不支持，反而人家还都完全照旧，做一样的动作。所以美国到底有没有赢？从他谈了那么多条件啊，从4到6到10到15，结果节节败退。而伊朗越喊越大。各位，你去看一下伊朗最近喊的15条点里面有什么？包括他原来不敢喊的，现在全部喊出来了。因为你打了我，我还要你赔偿的。第3个，第一个，你经济给我解封；第二个，你海外的资产你给我解冻；第3个。荷姆斯海峡就由我将来控制。第4个，代理人战争，我继续要帮代理人。美国，你觉得川普听了是不是怒了？这只是怒火，真的怒到的是川普自己。所以他昨天才讲那垃圾提案、怒了，当时对川普来讲，当时垃圾提案；对伊朗人来讲，他是保护他们。你伤害了我那么多，请问一下，你这样的伤害我，请问我们要不要救还？你人命就算了，钱要还我，所以有赔偿这一段。从人道角度，其实伊朗没有错，可是从你今天大国主义霸权来讲。川普这个人，他非赢到底嘛，所以他怒了怎么样？再战呢？重点来了，1973年，当1975年越战结束之前，其实美国已经打得很难看，也史上很难看的时候，一个人做了一个动作，续战，派兵到越战，结果呢打得很难看，又让他们更损伤，结果他们国会火定了一个重要的战争权利法，1973年，告诉大家以后不能这样随便肆意一个三军统帅就做动作，可以，因为有时候紧急状况只有2个月。2个月后就必须停，所以228算到就是4月底，他还能打吗？不能打，就是第3个月是撤兵。好，他撤兵，他用反封锁这个荷姆斯海峡来对抗你伊朗，但重点是你封锁成功了吗？他把它当作撤兵，他今天说要再战哦。去年还有5叶重锤，现在来个铁锤，我跟你讲有用吗？铁锤比重锤还要弱嘛，对不对？不是重点，是60天你再打又要来一次。现在除非是不同战场、不同事件。明明是同个事件、同个战场，你这一次是不是要经过国会通过？国会通过吗？但从某个角度讲，当伊朗要太大，国会里面有一些好战的人的确也会不爽啊，也会支持。不过不会全部支持川普再战，这时候川普就受困了。你必须国会通过，而再战的时候，你的军备、你的消耗，你打得赢吗？你会更输。我最后的重点是，现在看起来美国节节败退，从和谈也输了，从战争也输了。我跟你讲，是现在输哦，再打下去，我跟你讲，川普。你可能会更惨。对啊，不是有一句话吗？会输到吞口。哦，希望不要这样子哈。我们休息一下，马上回来。好，睽违9年哦，川普现在正在空军1号往北京的方向出发哦。好，还没有落地北京，但是我们先看到川普哦，他在前一天也特别讲说习近平是我的好友啦哈。我们来听听他怎么讲。President Xi as it relates to the Iran war. I think he's been relatively good, to be honest with you. You look at the blockade, no problems. They get a lot of their oil from that area. We've had no problem, and he's been a friend of mine. It's going to be a very exciting trip. A lot of good things are going to happen. 好，你可以看到我们的标题写出他喜出望外哦，看起来确实心情嘛北拜啦哈。好，那他是在台湾时间哦，在13号今天的凌晨3点多的时候搭上他的空军1号，所以我们也大家看一下他登机的时候样子哦。他搭上空军1号专机准备启程之前呢，我们来看画面哦，他面向现场的
送行人员哦，好，你可以看他转头，比了个赞，哈，看似寻常的动作，在严谨的外交语境之下，其实不是随意的情绪表达，而是此次访问开篇的定调。好，那当然你可以看到他还拍了一下那个栏杆哦，比个赞哈。好，那当然呢，他在什么时候会到达北京呢？目前预估的时间哦，就是今天晚间哦，大概是8点到10点之间会落地北京。好，那大家都很关注哦，因为这可是睽违9年之后啊，从他的1.0哦到2.0，哇，他都到了中国大陆去跟习近平见面。好，现在人民日报就报道说啊，历经波折哈，那中美的关系已经走到了全新历史方位。回不去，但是能迎向更好的未来，所以这次元首的握手呢，将会成为具里程碑意义的一个新起点。好，那我们也看到牛弹琴特别有些评论哦，说啊，川普此行面对的已经不是曾经仰视美国的中国。好，美方既然来了，就该有话好好说。那中美仍然应该坚持和则两利，斗则俱伤。最重要的是把两国元首的共识真正的落实。好，所以你可以看到现在9年哦，以前人家说10年河东10年河西，9年哦，其实这个整个世界的局势都不一样了。好，那川普的自尊跟骄傲哦，所以呢，他有特别讲到说啊，这伊朗问题没有需要中国来协助啦。我们来听听看。Think he needs to intervene at all with the Iranians? I don't Do you think think he he can does, help no. in any way? No, I don't think we need any help with Iran. We'll win it one way or the other. We'll win it peacefully or otherwise. 好，刚才他讲说我们会 win 哦，我们会赢哦，那讲了就知道说啊，他很多事情就是为了要面子哦，所以你看标题才写说他有自尊跟骄傲，就算谈了可能现在也不能讲，但是呢，刚刚有明教授也认为还是会谈到这件事情。好，那当然，川普现在说我们会聚焦在美中的贸易啊，说跟习近平有好多事情要讨论。好，但老实说，我不会说伊朗是主要的议题之一，因为我们对伊朗的情势完全掌控，认为最重要的还是贸易。好，那我们要看到美国国务院也特别讲说，美中的官员之间已经达成了共识，反对任何国家对赫姆兹海峡征收过路费，那也象征两国试图要找到一个共同的立场，那对伊朗施压，放弃控制这条重要的国际贸易水道。那王毅这边啊，则是跟巴基斯坦的副总理兼外长有通了电话哈。我们来看啊，王毅是赞赏巴基斯坦在美伊斡旋的过程当中扮演的角色。好，那也呼吁巴基斯坦要保持信心，加强斡旋努力，那要协助妥善处理赫姆兹海峡开放的相关问题。那中国呢，就会继续支持巴基斯坦的调解，那也为此会做出自己的努力。好，所以伊朗到底会不会成为他们之间讨论的话题呢？好，一轮觉得会啦哈。好，那川普到底现在啊，他的目标是什么？好，因为他讲了一段话，我觉得如果我是美国民众，我会听得蛮 shooky 的。我们来听听看。American financial situation, I don't think about anybody. I think about one thing. We cannot let Iran have a nuclear weapon. That's all. That's the only thing. Mr. President, will China invest $1 trillion? 好，他说啊，这个不会去想任何人哦，阻止伊朗拥有核武才是最重要的事情。好，所以这个民众听到啊，一定会觉得哇，怎么会有这样的总统哦？因为有相对剥夺感呐哈。好，芝加哥联准银行总裁哦，则说啊，政府统计显示上个月消费者通膨加速，而且通膨啊正往着代表美国经济有存在普遍的物价压力，那就是美国的经济过热了，那国家面临通膨问题就必须要压低。但问题是，像是纽时就说啊，经济动荡之际哦，美国到底如何来确保美元的霸权地位？那像 IMF 的前资深官员就说啊，川普是希望跟位在波斯湾地区的盟友扩大货币互换的额度，那目的显然是为了保护这些国家，避免受到伊朗战争的负面影响，但同时也希望排挤在这个区域想发挥更多影响力的中国。好，所以你可以看到中国啊，因为它的这个势力啊跟影响力越来越大，所以美国现在想要挤压，但问题是挤压得了吗？你看，还不是要到中国这边来跟人家见面？好，我们先问赖教授怎么看？川普看起来非常开心。当然开心啊，因为中美两大国的经济体加起来占全世界快到40%，所以中美两大国啊，这个讨论有共识，然后决定的很多事情几乎都会改变我们这个地球，改变我们这个世界。不管是科技，不管是经济贸易，甚至连军事安全各方面、地缘政治
都会被改变。所以事实上这2大国在一起，那当然全世界都高度关注，其实不止我们台湾了。你看看欧洲的所有的媒体几乎都在谈这个事。好，对于川普来讲，他的任期只剩下2年多，所以他的压迫感越来越大。那到目前为止搞不定中国，连去中国的访问都去不了，这个对川普来讲当然着急，因为他看了他的盟国几乎都去了啊，不管在法国还去了好几次，西班牙的首相去了也很多次，连西班牙的国王都去了，然后德国也去了，加拿大也去了，澳大利亚也去了，就是他一个人去不了。那你想想看，对于他来讲，他确实焦急，因为他也知道中国大陆有底气，也有能力把他晾在那边，晾到他任期结束。那对于他来讲有任期压力啊，那他任期结束如果都去不了中国大陆，那该怎么办？这不是好事情。更何况是他当选的时候，他就说100天内到中国，结果过了100天又100天又100天，过了好几个100天。对，可见习近平没把他当朋友啊。那，您讲对了。今天的《人民日报》第3版在非常显目的这个栏目里面，他的评论文章就写明了中国没有把美国看成是朋友了啊，因为我觉得里面我们就把结论他直接讲出来了。他说时过境迁嘛，啊，也就是说啊，中美已经回不到过去了，然后但是可以更好，可是潜台词是也可能更坏，啊。那中国大陆有4个没有变，他没有说4个永远不会变，而是4个没有变。第一个没有变就是我对你的目标没有变，也就是我只希望说我们能够健康稳定啊，健康稳定的可持续性的发展，没有说我们是朋友哦，只是健康的来往、稳定的来往、可持续性的发展的来往。但是你不是我的朋友，我也不会再把你认为你是我的朋友的，因为过去改革开放的时候，邓小平去中国大陆去美国访问的时候，其实中国是要把美国当朋友，可是经过这30-40年来的折腾，我觉得大陆已经死了心了，就算了，这个不是朋友就不要是朋友。我觉得第2点里面他就谈到了有关于中国的立场，我觉得这点是很硬的，而且很清楚。第一个立场就是中国的对主权的立场是不变的，也就是说主权的完整、领土的完整是从来没有改变，而且也不会改变。那换言之，也就是说影响到主权的问题就是台湾问题了啊，香港、西藏、新疆的问题，你只要牵涉到中国的主权的问题，那我跟你绝对是翻脸的。第2个呢，就是安全的立场绝对没有改变。所以我个人觉得，对于中国大陆来说，它该硬的地方很硬，而且它是告诉你不会变就不会变，而且你怎么弄我就怎么弄你。所以你看，我觉得他在这段时间以来，都释放出一个讯息，就是你怎么对我，我绝对怎么对你，而且我跟你不一样的地方是，我说得到，我一定做得到。所以你看，从川普上来到现在，他没有一件事不是针对美国针锋相对的。好，所以你可以看到现在美中的变局哦，真的是诡谲多端呐。永明教授怎么看？明天举行的川习会有4个特色，我也有4个预测，应该说推论了。4个特色是，各位知道吗？这是9年来美国总统再度的到达中国大陆访问，上一次就是2017年的11月8号到10号，川普去的时候，中国整个摆出来超国宾的招待，但是马上回去2018年就看到对中国大陆的贸易战、科技战就开始展开。整个拜登4年根本没有去大陆，也许是疫情以及中美之间的对抗。现在川普来了，这9年来整个中美的情势大不同于前啊，中美之间的权力移转，不只是现在进行式，而且在很多层面，其实已经中国赶上，甚至超越。这第一个特色。第2个特色呢？你知道今年呢，就算是明天的川习会之后啊，这2位领导人今年还可能最多见3次面。习近平可能回访9月，美国会举办G20的高峰会，中国会在深圳办 APEC 的高峰会。所以这种元首外交会持续的，换言之，这个大国之间的对话、协商、协调会持续的下去。第3个特点是，现在这个议题满桌啊，那个菜单都掉到桌底下了，太多了。对，所以双边的、区域的、台湾的太多了，而且
比较都是第4个攸关美国的重要利益的。美国现在是有求于中国，远多于中国要求美国。中国大概在台湾议题上要求美国，大概在科技管制的开放上要求于美国，其他都是美国要求中国。你要在伊朗上帮忙，你要在稀土上帮忙，你在贸易上怎么样？各个层面。所以这4个特色情况之下，我有4个预测。第一个我已经讲了，我觉得中美之间在伊朗问题上会有一个共识，要停战和谈，然后呢海峡开放。但是中国在于怎么样谈细部东西不会去介入，它最多就是一个支持者，支持巴基斯坦角色，你看到刚才有谈到嘛？然后呢支持伊朗，至于海峡的秩序不可能回到以前，可是大概会回到通航一定的通航。那这是第一点我预测的，而且1个礼拜左右就会和谈。第二个我预测中美之间会在5个层面设立双边的委员会或者是对话机制。AI、稀土、科技、贸易、军事，这也都符合美国利益。第3个，在台湾议题上，我觉得美国会，要不然就讲出反对台独，或者是不支持台独，但台独会造成战争，而且会说承诺对台的军售武器是防卫性的，因为防卫性可以他自己认定啊。最后一点。中国一定会买满所有美国的商品，黄豆、波音、牛肉，然后各式各样，这也符合中国大陆利益，所以这也符合川普希望能够满手满满的带回美国去，有助于他退出伊朗，有助于他在国内的支持，有助于他的经济，有助于他年底的选举。对，所以川普才是带礼物回美国嘛，聂老师怎么看？OK， 刚才永英讲到一个重点2017年年底他去了，请问一下，2018年发生什么事？3月20号301法案马上丢出来。这个再回看这个2012、13的时候呢，当我们的对岸中国大陆崛起之后它的外语存底从1兆、2兆、3兆、4兆，又在2014年的第一季突破4兆之后，全球都看到中国的 booming， 然后一看到中国的 technology 就技术，在2014年开始扎重金去扶持 AI、5G、半导体晶圆的时候呢。这时候，川普其实心里自知，2016选上，2017去，他就是要去了解 on site 去看。类似呢，表面还是讲很多好话，他学中文，他孩子那个唱中国这个中国歌。我跟你讲，这个人就是商人嘛，生意人。隔年呢，其实他就 on site 知道了，中国缺什么，我就开始打你。你看，你这一次讲跟他多好，又怎样？所以当川普的话就是商人的话语。各位想想看，其实他们见了多少次？那当然直接到。中国去参访是9年前年底，可是大家知道，2019年大阪集团体会议他们见过，那时候川普也是好话说尽。最近的一次是半年前去年的10月30号，请问他们有没有见面？有在虎山，当时美国说在首尔，就中国说要在虎山，你就发现一个讯息结果川普就只好到虎山机场，在机场谈了1小时40分钟，什么意思呢？其实由中国决定地方。去年这是一个清楚的例子，而且我记得那次。川普一见到习近平握着手很久这个这样拍照，他说这是一个 great country， 这是一个 great leader， 连续讲2 great， 伟大的国家的伟大领袖，这个人是会讲话，就商人。我觉得现在中国已经把这个川普玩在手里，因为我还是一句话，去年年底应该说前年底，我在这个广州开这个金融学年会的时候。刚好他选上那个时候，就有北京的心理学家就说嘛，要找一个最棒的心理学家来跟这个老头子玩，我们中国大陆就会赢了。到时候你谈别的什么贸易都还是次要，就是玩他的心理学。所以我觉得这非常重要。好，那我现在讲一下各位，其实中国这次其实他们当时硬起来的原因，这次不是有讲到阿拉斯加这个问题吗？等一下如果黄勋的问题说阿拉斯加问题，我想一下大家有没有记得，在2021年拜登的时候，当拜登当时跟这个习近平的互动比较少，3月中3月18、19号，其实当时有2对2的非常重要的所谓的外交高层的会议，当时杨洁篪、王毅当时跟当美国的这个布林肯还有苏利文当对话。老师，我们等一下再谈。对，这个非常有趣。好，我们休息一下，马上回来。
好，再看明天川习会登场之前，我们要看这两人哦，一个是贝森特哦，一个是何立峰啊，他们两人是现身在南韩哦，有一个机场密谈。好说啊，到前后先到了这个青瓦台，获得南韩总统李在明接见，然后随后两人呢就前往仁川的机场贵宾室哦，针对美中贸易哦持续展开闭门会谈，好协调的是关税、投资、双边经贸摩擦等核心。好，但问题是啊，现在这个美国财长飞首尔哦，其实有被骂，好，主要就是因为有两大强权呐、大家说你难道是把南韩当会客室吗？好，连一声招呼都不打，甚至韩媒中央日报说啊，把韩国晾一边为题哦，火大爆料美方的行程安排哦，相当的罕见，说贝森特13号哦是白天到南韩见完何立峰之后，晚上就要立刻赶往中国来跟川普会合，好，在韩国待的时间不到半天，好，截至11号上午，贝森特还没敲定要跟南韩的财政部长来见面，好，美方的说法更让韩方心碎哦，直言说这次的访韩是为了美中磋商，好，所以如果到时候跟中国聊太久，可能贝森特就拍拍屁股直接飞走了哦，所以难怪韩方这么生气。那现在川习会前啊，也有见高市早苗，那贝森特是说啊，日向没有对川普访中提具体要求，那这件事情现在看起来哦，韩国成了配角，还有这个媒体在说话，但是日方哦现在根本是不敢吭声，所以你可以看到日本民众哦确实有在东京集会哦，他们反对的就是政府推动情报法案跟修宪哦，这在12号的晚间7点钟的时候，好，日本的众议院的第2议员会馆前哦，有民众指着这个彩色荧光棒来进行反对。好，但是我们还是要关心一下川普访中嘛。刚才一轮讲说啊，他是在台湾今天凌晨3点多的时候启程，好，结果中间突然跑去了阿拉斯加加油，就被拍到一个人呢。这个人原本没有在名单上，所以昨天一轮讲的时候说没有他。黄仁勋看到没？他背了一个包包在这边要准备登机。好，结果2名知情人士说啊，这个黄仁勋还是会跟这10多位的美国执行长一起陪同川普访问中国。好，那当然也有人说啊，这个照片看起来好像是这个毕业旅行睡过头了现在要搭机有这种感觉。但确实这是一个讯号的存在。好，那黄仁勋要搭机，准备上压线空降。有网友做了光速，做了这个 AI 影片，我们来看一下。就是有人是直接摇身一变，直接搭上飞机这根本是跟电影场景一样可见黄仁勋对大家来说，是一个很重要的角色。好，等一下专家帮我们分析一下为什么他压线空降上了飞机。好，黄仁勋行程突变白宫证实他随川普前往了北京，最后一刻登上了空军1号，真的是峰回路转。好，当然说是因为黄仁勋的行程有所变动白宫这边说事情就刚好这么安排成了，政治没有刚好政治都是有经过计算的。好，那为何黄仁勋中途入阵呢？传出是川普看到报道之后亲自 call 黄仁勋说直飞在这个地方来会合。好，主要就是因为 CNBC 说啊，这个黄仁勋没有入列访中的代表团行程，川普亲自致电给他。好，那川普就生气说哪有我赶快叫他来。好，那当然现在川普列随行企业称黄仁勋一起来赴中，而且会要求习近平要开放中国所以带了很多的这个企业家嘛。那到底 AI 算力时代美国的核能说陷入一个成本魔咒，那中国其实比美国的核能的成本是便宜5倍。好，这个可能就会影响到接下来这2个国家 AI 算力的发展。好，那当然现在说什么 AI 电力级算力、算力级国力就是有这样子的说法。好，我们来看到了就是贝森特跟何立峰，还有包含的是黄仁勋。好，我们先问赖老师。贝森特因为先到日本嘛，在日本这个待的比较久，也跟高市早苗谈了20分钟，也跟日本的相关的部长级的官员也都谈了。那当然贝森特对于一件事情很在乎，就是对于干预汇率很在乎因为日本我们都知道它的央行已经多次的出手来去救日本的汇率因为日本它对美元已经跌破160块美元。所以很快的我们看到日本人出手了。可是你一个政府要去挽救你的日币，你要怎么办？你很有可能就是把日本在美国政府的公债把它卖掉，然后用美元去赶快把日币买回来，那这样来拉抬。贝森特是有意见的。是。
所以贝森特，但是再怎么说，贝森特也要安抚一下高市早苗，说，我们到中国大陆去啊，对日本这边不会造成什么样的影响啊，什么等等的。那当然，共同社放出来的讯息是说，高市早苗跟贝森特没有谈到中国的问题啊，但是他们特别要强调这点，有没有谈我们不晓得啊。那新闻也不见得全部都会告诉你所有的事情，我们也都不知道。但是我们可以确定一件事，对韩国人来说的话，那也就是说，你对其他的韩国的相关的部长都没见到面，他们事实上是有意见的。尤其是韩国人来讲，他觉得你太不重视我了，你把我当成一个过路客，只是来我这边开完会就走。那你应该是先到我韩国来住一个晚上，再跟中国代表谈判，而不是先到日本，然后到我这边来，当天来谈完就当天就走，他是很不愉快的啊。我想这个对韩国的民族自尊心来讲是有受伤。可是问题就在于何立峰他是昨天就到了韩国了，那他是整个晚上休息，然后我们可以看到今天就开始谈判了。问题是时间为什么要压到中午？也就是说，并不是何立峰今天早上才从北京飞到首尔啊，然后到仁川那边谈，是把时间压到中午，而且什么时候谈完呢？3点才谈完。3点谈完，为什么？因为对贝森特来讲，他压力大到不行啊。为什么？因为川普快到了，而从仁川到北京也要2个半小时。由于贝森特本身不是那么重要的人，他会有开道，但是呢，他基本上会在机场等川普来嘛。那他还是要到那个机场那边去等的时候，对于他来讲，他的时间压力很大。所以我个人觉得大陆在谈判这个部分里面，是把时间压力就压在贝森特上面嘛。马上要见面了，如果中美的经济还谈不好，那责任就在你贝森特。所以我觉得贝森特这一次啊，我看他也跟不住了。对啊，蛮跟的哦，而且他被交付了蛮多的重责大任。有名教授怎么看黄仁勋啊？为什么最后一刻才上了空军1号？我的理解，他一直都在名单上哦，只是一直拖到最后，大陆这边才同意。2个因素，第一个，其实黄仁勋代表的辉达，也就代表的是最顶尖的 AI 芯片 H200，其实大陆这边一直不点头，美国这边也不愿意让。那大陆也希望能够发展自己本身自主性的芯片。那所以呢，他是要求跟美国在这个科技管制上你要松绑，所以不是单纯的黄仁勋的问题或者辉达的问题，而是在科技管制上，在这一次你来跟我要这要那，你在科技管制上也没有什么效果了，你为什么不松绑？这个是双方华盛顿跟北京一直在谈，一直在拖。第二个，黄仁勋前一阵子上个礼拜说过一次，他说中国大陆不应该拥有最先进的芯片，北京听了当然很刺耳了，就让你最后一刻其实一直都在名单上，只是没有公布。你知道那个名单有谁？有特斯拉的老板马斯克，黄仁勋、库克、苹果、贝莱德、黑石，美国2大基金，然后呢，波音、嘉吉是美国最大的农业公司，花旗、通用、高盛、美光，还有高通。天哪！所有美国现在在科技、金融指标以及农业最大的前12个全部在上面，所以一定本来就有黄仁勋，只不过是他代表的是中国大陆在这个问题上，针对科技的问题，针对 AI 的问题，要你美国要表态。所以我觉得美国现在也退，大陆也退，那让他来，然后呢，双方也许是不是有可能在 AI 跟科技的层面建立一个对话机制，建立一个委员会，什么名称都可以，也就是双方要从此开始要去建构。因为各位知道这个 AI 的问题，相关于美国这个现在科技经济以及它整个权力最大的关键。而年底光是 OpenAI、Anthropic 还有 SpaceX 都要 IPO， 它要吸引多大的资金？万一 OpenAI 的 IPO 不顺利，是不是 AI 的泡沫就会出现？然后呢，会造成整个美国的经济的动荡。我跟你讲，这个比伊朗问题，这比台湾议题对华盛顿而言还要关键重要。
而他当然知道中国的市场、中国的制造，以及跟中国在 AI 的规格跟未来的秩序上一定要交流交换，否则他就会越来越趋于弱势。那这个权力移转很快就会完全出现。所以各位，这个是美国在最后的一个努力，而黄仁勋呢，当然也被北京警告了一下，你讲话要注意啦。所以看起来他们这次真的要谈很多东西哦，难怪有明刚刚讲说这个菜单哦，整个都在桌上，还掉下去了哦。好，建中老师谈很多东西，基本上我觉得就是3T 加1T，3B 加1B 嘛，当然都谈了很多了。当然两边各握有筹码，基本上呢，从经贸的角度呢，就是3B。那3B 呢，刚刚讲了 BIN， 而且 BIN 很好玩，基本上呢，要满足美国要4000万公吨。那么农民呢，中一部农民就被满足了。可是呢，中国就说不行，我1200万公吨。结果被人的在去年说2500万公吨，这个拉来拉去就有个拉锯战。所以中国会拿一些，不拿到你满，然后呢给你一些呢，那就有谈判筹码。第二 beef 也是一样，牛肉，还有一个就波音嘛，在2015年的时候谈了以后就已经定了300架，就已经交易约120架的时候，剩下180架，结果你弄了关税，去年他就把一些印了 logo 的都退回去。现在继续谈，好，这是第3个 B， 还有一个是 bond， 那个是最早的。那金融海啸之后呢，中国就已经持有美国债券第1名，在2008年，可现在尽量减少，而且从1兆多减到了6000多亿，为什么？就是因为不满美国的动，所以这个 bond 已经这个议题不是那么重要。但是最少你要知道，美国现在38兆的债务，它今天欠到国债的 debt ratio， 它的这个 debt ratio 已经超过120多了，这个时候是非常大的警讯啊。到45兆的时候，听说。这当然经济学家或者一些人就讲说，大概美国就已经出现了信用的问题，也就会这个国家这个美元霸就完全不保了。这是三个 B 加 B 嘛哈，再来还有3T，T 当然讲第一个就是贸易，美国它的牌就是想要跟你谈贸易，所以 trade 打贸易战等等。第二个呢就是 tariff， 去年讲的关税。第3个牌当然不要紧张，不是台湾是 technology， 就是高科技的技术。所以呢，刚刚讲到黄仁勋的故事呢，当然就可以讲到非常多，他们为什么hold住他的最先进制程的技术。可是没有想到中国呢，在做技术的虽然没有达到最先进的，但是它的成熟制程已经遍地开花，全部都是。中国你去看它有步骤的做，从中国制造2025，从15年写完就是25、35、45讲工业化、自信化，要把它推到世界第1的制造强国，它已经制造强国了，是最先进的，它可能没有到，因此它在大基金1期、2期、3期计划。扎重金从2014年、19年到2023年扎的钱，各位去看一下，中国已经真的做到了所谓的科技，已经科技王国，不是基建狂魔而已。美国会怕，非常怕。这时候当然带的都是科技大佬。各位刚刚有讲到12个名单，当我也是爬搜了一下，这个 Mastercard、Visa Card、Citibank，OK， 最高阶的不是东岸的华尔街的高层，就是西岸那几个嘛 ，Elon Musk 等等的，你看是不是？当然美国就是靠这2个轴心啊，一个用钱嘛 ，fundraising。一个呢就是 technology 西岸，美国没有这2个民间机构，美国几乎也差不多了，你知道吗？当然还有它的美元霸权，所以我觉得现在一个非常重要的就是这次你要去谈呢，刚刚讲说掉到地上一大堆东西要谈，可是呢你知道很多东西是比较敏感的，伊朗的问题啊，我觉得我先讲一下，其实川普不会在这时候谈和平谈判的时候，他会希望美国介入，叫这个你的小老弟叫伊朗把这个荷木斯海峡打开，现在不是哦。现在美国不对，他要想再战，他录了，你知道。